风的严重吹袭之后呢，现在到目前为止至少造成有88个人死亡，而且呢灾后第四天我们持续来看纽约这个地方真的非常的惨。那么纽约这里物资非常的缺乏，而且有60多万户还是无电可用。那么也因为呢这个样子，有很多这个汽油储存槽说他们的油污外泄去污染掉水源，导致他们现在变成了毒水城。整排路树一棵接一棵被强风吹得拦腰折断，惊悚画面就发生在纽约市山地侵袭的那一天。如今飓风虽然已经远离，但造成的伤害却持续影响。We're gonna die if we get killed with the weather. We're gonna die. We're gonna freeze. This is 3 days. 用颤抖的声音恳求政府伸出援手。纽约史坦顿岛灾情最为惨重，市中心也好不到哪去，大停电造成食物坏光，超市架上空无一物，供电站挤满了人，民众抢着帮手机充电，而自来水系统停摆。更让消防栓成了大热门，所有人拿着桶子拼命装水，但卫生问题却引发担忧，因为污水和除油槽都传出外泄，水可能已经成了污染或疾病散布的来源。大苹果的吃喝如今都成问题。We have no Red Cross. FEMA was supposed to be down here. They never showed up. We don't have a lot. I never seen nothing like this in my life. It looks like war zone out here.尽管公共运输重新启动，但恢复数量还是少得可怜。搭公车的人多到像在跨年，从站牌一路延伸绕过路口，许多人干脆靠双脚徒步几个小时走路上班。I hope to find a bus on the other side. 大苹果沦落为难民城，甚至还爆发了抢油潮，因为车子、发电机都要用油。He's jumping. This is the line. I follow the line. He come to the jumping. We've decided the marathon will go on.We expect by Sunday, most of the power will be back, if not all of it. 救灾已经缓不济急，但纽约市长却在这个时候宣布，周末马拉松照常举行。不过对外交通没有恢复，外地参赛者进不了城，只怕到时候不但活动无法顺利进行，还得背上妨碍救灾的骂名。三新闻张俊报道。好，灾后重建百废待举，没想到呢，最新气象预测未来一个礼拜会有寒流入侵，会带来冰风暴，会让美国东北部的重灾区雪上加霜。美国最新的气象报告显示，来自北极的强烈寒流目前已经侵袭加拿大中西部地区，下起了暴风雪，接下来将往东南方移动，影响到美国。那么预计呢，新英格兰地区纽约州会下起大雪，沿海地区也会降下中到大雨，那么伴随每小时14-45公里到60公里的大风，下个礼拜二，也就是美国总统大选投票日当天，影响是会最为严重的，这势必冲击到选情。如何应对天灾，现在也成了政府的难题了。而美国也在今天公布最新的10月失业率的数字，那么从上个月的7.8%微幅上升到7.9%，那么确实是低于8%，他们确保了。那么官方统计十月增加了17.1万个工作，只是因为劳动人口增加，失业率才会微幅的上升。那么过去呢，美国统计如果总统在竞选连任的时候，他们的失业率破8%的话，那个人一定就会连任失败。那么接连两天美国公布的经济数据都是有利于奥巴马的，这到底能不能让奥巴马保住他的竞选优势，下个礼拜马上就要揭晓了。我们来看最新的民调，那么26%已经投票了，结果出口民调可以看得出来，奥巴马是拿到了52%的支持，而罗姆尼是43%，现在双方差距跟昨天来比又缩小一点点呢，是9%，但还是奥巴马赢。至于投票意向，这是民调的结果哈，目前两个人还是1%，实在是非常的紧张。那么现在还是一样是难分轩轾的情况，倒是有重要人物挺奥巴马了，这个是无党籍的纽约市市长彭博。那么这一次的选举，原本在灾区看灾的奥巴马这个活动，您看到他是飞到赌城去拜票，奥巴马因为救灾表现受到肯定。那么之前从来没有公开表态的纽约市长彭博，这回表态力挺奥巴马，这也让罗姆尼现在是越选越辛苦了。下个礼拜的另外一件大事就是中共18大。那么您知道中国的这几位领导人都是有什么样热爱的运动吗？我们有独家画面要带您揭秘，马上回来。
派领导人开始总会有意无意地透露他们的运动喜好，甚至刻意在国际场合上露一手，证明自己是身强体壮的，甚至呢还有效法前任领导人足迹的味道哦。到底这史上知名的领导人都爱什么样的运动呢？先带您从毛泽东开始看起。追中共罕见的历史画面，毛泽东、周恩来等中共高官搂着女伴跳交际舞，但其实毛泽东最爱的运动是这个，喜欢侧着游、躺着游，看起来怪异的动作却是部署心中最英勇的形象。也可以侧着，也可以卧着，他在水里头他也可以抽烟。这件是毛泽东晚年最心爱的玫瑰红色泳裤。根据他秘书的回忆，毛泽东一生节俭，泳裤缝缝补补，却在水中找到治国理念。游泳里面还有政治，人民就像水一样，各级领导干部就像是游泳的人，你不要离开水，要顺着水游，不要逆着水游。巧合的是，即将接班的习近平也在今年初访美时透露他的运动爱好。我的体育运动是比较喜欢游泳，现在我主要是游泳。毛泽东爱打乒乓球，1971年美国乒乓球队踏上中国，也是这场刻意安排的乒乓球赛让中美融冰。隔年时任美国总统尼克森访中，中美正式结束敌对状态。2008年，胡锦涛访问日本，当时中日关系正在回温，在早稻田大学跟日本选手福原爱打的也是乒乓球。这次访日后，中日关系渐渐稳定，相隔37年，乒乓球依旧成为中国外交舞台上的重要元素。中共第二代领导人邓小平从小球变大球，最爱看足球。油声不断，一个两个三个，伴随着一个个进球，全场响起一阵阵热烈的掌声。温家宝最爱打篮球，虽然70岁了，三步上篮依旧有力。巧合的是，习近平也爱这一位，访问美国时刻意去看了场 NBA， 还获得足球金童贝克汉跟魔术强森送的球衣，在访问爱尔兰时还在场中露了一手。你靠边一点，靠边一点。刻意展现未来中共领导人身强体壮，历史就是这么相似。毛泽东的游泳，邓小平的足球，加上温家宝的篮球，习近平的运动爱好不只是喜好，已然成为未来领导人承先启后的政治符号。而优抚来了吗？这个画面真的拍到了，在墨西哥中部的一座活 火山，疑似拍到不明飞行物直接冲进火山口，这到底怎么回事？马上回来。It's about the spatial qualities of a place. Whether you feel comfortable in the space or its relationship with the indoors and the outdoors. Creating a comfortable environment, which of course at the end of the day is common sense. You don't have to be an architect to learn that. 相邻黄居一层两户04-2255-7688。金奖大区随身品，随时随地让身体暖和暖和。金奖大区，これは男の気持ちです。亚太酒业只做好酒。谢谢你，王国大编制。全车系免费升级 Panasonic 影音导航，高额长期数零利率，6年延长保固。Having a Nissan is wonderful.尼桑全车系，幸福有礼，轻松启程。现在购车还有百万家电月月抽，早买早中奖。您现在所收看的是 SET 三立新闻台。配眼镜，我要求远近兼顾，内外有别。长时间在户外活动，佩戴户外全效型。近距离使用电脑或阅读，佩戴室内办公型。到小林配户外型多焦镜片，再送你一副室内办公型多焦镜片。口白鸭许小林眼镜，配一副送一副，内外兼顾。 F1 The most inspiring technology on earth Infinity FX With the soul of inspiration
to become the ride of an F1 champion. Infiniti FX. 魅力无限 Infiniti。全车系低头款49万起，再享6年窃盗险。存在吗？最近墨西哥中部的一座活火山来看，疑似呢拍到不明飞行物就这么冲进火山口的画面。那么当地的媒体绘声绘影的形容说，这个不明飞行物跟近来火山的喷发活动是有关联的。不过专家说，影片中拍到的UFO影像太清楚了，如果不是造假合成的，就是镜头拍到的其实是陨石坠落在远方所形成的错觉，说这根本就不是什么飞碟。而目前还处在内战状态下的叙利亚，许多平民在战火下牺牲，其中有一名梦想成为足球员的11岁小男童在空袭中被炸断腿，那么哥哥呢带他偷渡到土耳其伊清，他非常的坚强哦。小男孩他看到哥哥落泪了，他还安慰他说，如果爱他的话就不要再掉眼泪，因为总有一天他一定会站起来的。坚强的意志值得大家参考。祝您晚安，我们再会。